南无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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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接着前面第六问，下面第七问，仍然讨论往生极乐世界品位之事。前面呢，从三部经、偶遇大师、善导大师的释文已经做了说明。那么这个人呢，听到这样的解释，应该心中比较幸福了。但是呢，还有疑问，所以第七他就问了：没有品位往生是何等境？就说到极乐世界没有品位的话，这是什么样的一种境界呢？其实我们一般的人对于这个没有品位的话是不能理解，因为我们都生活在一个差距有差的世界当中在这个世界什么都是有品位的，阶级差别高下，去买东西有质量好的质量差的当官也有官大的官小的，发财也有那种亿万富翁、千万富翁、百万富翁就是都是在等级当中。所以要说往生到极乐世界没有品位，就感到很落空，这是排队一样，怎么排队啊？往哪站？往哪坐啊？这是一种心中的空虚。所以我觉得人类追求平等，这是一个伟大的理想。不过我们究竟说起来平等，这是一个非常高的境界。我们的心其实是和平等不相应的。当我们喊追求平等的时候，一般的都是就像一个平衡点一样，一般的是在下位的人上位的人他占了便宜说就不吱声了，下位的人就要追求平等，就要平衡一下子。因为所谓平等其实就是成佛的境界佛心才是究竟平等一如。所以底下大说呢，没有品位就是超越了品位的差别，平等一如的暴土的境界。当然这个也是一个文词的说明，因为平等一如暴土，这对我们来说也多是名相的多而我们所讲的平等是一个数量上的，比如五和五是平等的，八和八是平等的。那么佛法中所讲的平等，那是心中究竟的平等，它不是一个数量的限制。所以阿弥陀佛是无量佛，如果有数量，那绝对不会平等。那我们人心像什么呢？心就像地一样心如同大地。如果这个大地是倾斜的，那你怎么能平等呢？因为地都斜了，好像我们站在斜坡上，你这个使力都不会，一定是不均衡的。那么极乐世界呢，说大乘善根界等无极贤明平等的境界。不过这是让我们很向往。下面他又有问了，第八问：不存在品位的念佛往生与诸行之中的上品上生，哪一者为殊胜？这也是凡夫的心，他总之要有一个圣的，要有一个超圣的，他这样就是找不到感觉了。那上品上生不是很好吗？这没有品位他又问说这哪一个为殊胜？大约既已超越品位，则非品位可比这是超越的境界，这是不可以拿来相比较的。总之凡夫的心总是要拿它做一个比较，如果我在很圣很好的地方，那就很好了。所以如善导大师所说的，自于诸行虽名是善，若比念佛者全非比较也。自于诸行就所谓诸行往生虽名是善，比如其中善的最上就是上品上生，上上之善，但是这个如果和念佛相比呢，全非比较也，没办法比较。因为念佛是超越的，
而这个品位呢，它是这种相对性的，有高有低。那底下就打一个譬喻，一如喜马拉雅山与群山中呢，虽称最高，究竟较之虚空为不可比。就山和山是可以比较的，就好像九品当中相比，从下往上。但是喜马拉雅山虽然很高，它是跟山相比的，那如果和虚空相比呢，可以相比吗？那不能相比的。也就是说，无品位的境界，平等一如的境界，就犹如虚空。所以往生论里就说，究竟如虚空，广大无边际。那么只要有品位就有高下，它就有一个数量啊，就可以存在比较。那像虚空虽然是不可比，但是呢，我们不能说哪一个虚空比哪一个虚空更高，不存在，也没有哪一个比哪一个更低。可是呢，它可以显现一切的高度，啊，你5000米也是，8000米也是，1万米、5万米都是啊，50公里，啊，100光年都可以的。然后说1厘米、1毫米也可以，但究竟来说，虚空它是一个整体的。你说1毫米和100光年、100万光年。它都是虚空，没有差别。所以到极乐世界的话，说成佛了，啊，佛是所以虚无之身，无极之体。然后说呢，你是初住、二住、三住、四住都可以。就说在虚空当中是究竟一切，但是你可以以你的数字来表达它：1000米高空、2000米、5000米，好像初住、二住、三住，啊，是住、是行、是回向、是地。但等等这些并不代表虚空就是如此，它虽然可以有这些来说明。所以呢，偶遇大师就说，一切俱是，一切俱非。那么无量寿经就说，菩萨声闻啊，人天虽然给他这样的刻度的衡量，但究竟来讲呢，皆是智慧高明，贤同一类，神通洞达，行无异状。那么下面说呢，凡于佛法存品位之差，皆是方便，非究竟。啊，这是一个基本的观念。只要在佛法里边讲到品位的，这就不究竟。成了佛是究竟的。如果真实究竟的，一定没有品位的。比如说我们谈众生皆有佛性，那么佛性还有品位吗？啊，说狗子的佛性、蚂蚁的佛性跟人的佛性，啊，跟佛的佛性，这都是一样，再繁不减，再圣不增，啊，这是究竟。但如果说就证悟的差距来讲，那就不一样了啊。我们凡夫完全埋没，毫无证悟。那么在你证悟上面呢，破一分无明，证一分法身，这就是有所谓的高下差别，这都在方便当中。所谓方便，就是没有到达究竟的目的，还在半路上，啊，它才叫方便。啊，第九问，问：凡夫之人，但以称名念佛，往生无漏报土，受用腾佛，此事难信，有何经世之证？哎呀，若论根基嘛，是一个罪障凡夫；若论修行呢，也不过是单称佛名。但是呢，他居然可以到无漏报土，啊，到阿弥陀佛无漏报土，他所受用的境界完全跟佛是一样的，啊，这个太难相信了。所以呢，他就说，那你要找一些经文的证据，啊，祖师的证据。大曰：是然，是这样的。若论根基是凡夫，若论修行不过是称名号，若论利益呢，一下子给你提拔到那个极乐净土是无漏报土，而且呢是凡夫立登补处，凡夫一下提拔到跟观世音菩萨同一个级别，这个提拔的太快了，对不对？好像一个村民一下提拔一个是这个宰相了，你从此九品芝麻官给你提拔到6品，提拔到3品，那都是很大了。
现在从老百姓山野村夫啪一下提拔到宰相，我们从这个凡夫一下提拔到观世音菩萨平等，他不敢相信。所以凡夫立登补处啊，一生遍补佛职，这个事情太难相信了，所以呢称为难信之法。所以我们这样的罪障凡夫还不是一般的凡夫，罪障深厚，你就是念几句名号忽悠一下子啊，坐直升机还快到达观世音菩萨，直接就够着阿弥陀佛了。只说在极乐世界一佛啊，一土只有一佛，那么呢降下一等称为等觉菩萨。所以这样的利益功德利益实在难以相信。经世之证特多，但是呢在净土的经典当中处处啊宣明非常多啊，随举一二。比如无量寿经所说的超出常伦诸地之行，现前修习普贤之德，这是明白的告诉我们超越了一般的诸地修行的次第啊，从一地进一地，从一劫进一劫，没有这样，当下现前显现普贤行德，这个是非常明确的证据。犹如经所说的如佛金色身，妙相悉圆满，意义大悲心，利益诸群品，就是外表的身相跟佛一样圆满，没有差别，内在的心性也跟佛一样大慈大悲，没有差别。那么利他的功德利众生的效果也跟佛一样，利益诸群品，就是普遍利一切众生啊。前面如佛这两个字啊贯穿到这两个字呢是贯头，那么这后面四句话都有如佛两个字，如佛金色身，如佛妙相，如佛悉圆满，如佛大悲心，如佛利益诸群品，都一样，跟佛一样。那么还有这不是受用同佛吗？那善导大师就说托佛愿以作强缘，致使五乘起入啊，这也说没有品位啊，五乘起入。又说呢，一入涅槃常住国，彻穷后继更何忧，念念时中常证悟，实地行愿自然成。这也说凡夫往生无漏报土的境界。那么《阿弥陀经要解》也讲了，持名者光明寿命，同佛无异。那阿弥陀佛是无量光明无量寿命，持念名号的人也跟佛一样，那不就是说他成佛了吗？又说缘尽四土，缘受诸乐，同以无漏不思议业感生聚会一处，为师友同进无名，同登妙觉。那进无名登妙觉，这就是佛的境界。所以同是跟谁同呢？是说凡夫众生往生之后和观世音大势至相同，和一生补处的菩萨相同，跟一生补处的菩萨呢身在一处极乐净土啊，先生的为师，但其实呢既是师也是友，所以为师友。那原因在哪里呢？无漏不思议业，无漏不思议业就是持念阿弥陀佛的名号。所以凡夫跟大圣都靠这句名号到净土，同净无名啊，观世音菩萨即使示现等觉，也还有最后一品无名未破。那我们去呢和观音世至等觉菩萨一样，同净无名，同登妙觉，妙觉就是佛的啊最高究竟果位。是则下凡众生于念不退之中超净四十一因位啊，四十一因位呢，就因地里边有四十一个果啊，四十一个阶位，就是所谓的是住、是行、是回向，再加是地，这四十位，再加这个等觉到妙觉，这超越四十一个因位。
所以这些呢，如果要列起来就非常的多了，这随便列了这么多啊，列了这几句。那我们下面看第十个问，还有疑问，就基本上这个问呢、啊，就基本上他内心的疑情几乎要扫荡干净了，但是呢，他还有点残余，还是有点没有偷打，他感到这地方还是不可理解，啊，甚至呢，觉得有点不公平。我们看问啊，问，通称佛名，凡夫是妄想纷飞，祖师呢是发得三昧，这个差距不是很大吗？我们也在念佛，祖师也念佛，咱们念佛妄想纷飞，坐在这儿念佛，马上想到家里酱油，啊，在这念佛的呢，想到孩子上学，这太多了。那祖师呢是发得三昧的圣者，这两个从持念能念的人的心性来讲，它的功效似乎差距很大。以乱想凡夫与三昧祖师同生一土，而无高下，他这个岂非过扬凡夫而贬义祖师，于理难思，于事难信。这样的讲法说，乱想凡夫业障深重，和发得三昧的大祖师往生到一个地一土，而且没有高下，这个难道不是对凡夫过于的把他拔高了，而把祖师呢又过于的贬低了，觉得不平衡啊？这个想不通。所以从道理来讲，他说这个难以思维，从事情来讲，他说这个难以相信。那么回答说呢，实然，于是难信，故称难信之法。从事来讲，这个事相是难以相信，所以呢，释迦牟尼佛就说这是难信之法。然则于理昭然，在理上来讲是非常清楚的，是明明白白的，是可以呢昭然于天下，所以在理来讲并没有什么就说不过去的。因为什么呢？同称佛愿故，不论祖师孩子凡夫，不论你有三昧定境还是妄想纷飞，都不靠这些啊。这个差距是表浅的，它根本的是称佛的愿力，在本质上是完全相同的，所以不看这个表浅的差距。接下来呢，又说三昧故为功身，缴持六字佛名圆满果觉为何如？就说你念佛发的三昧啊，固然功德功夫啊都很深，但是呢，这个三昧境界固然不可思议，可是和阿弥陀佛六字名号的彻底圆满的果上正觉来比，这两个可以相比吗？你们说啊，这还是不能相比的啊。三昧有无千，有无量种，百千三昧，到极乐净土百千三昧自然成啊，有很多的三昧。当然念佛三昧是三昧众王，可是呢毕竟是在啊因众的因中修持的一种示现。祖师往生啊，亦仗佛愿力，非仗三昧力啊，不是靠自己修行的，不是仗自己的三昧的功德力。当然祖师是有三昧的啊，是靠阿弥陀佛的愿力，光明摄取力啊，本愿救度力。底下呢又说了，若以凡夫同于祖师，是扬凡夫而异祖师。所以这个你角度不要看错了，不是说凡夫跟祖师相同。如果要这样说的话，我们不谈佛愿，就说凡夫跟祖师相同，那这样就是把凡夫拔得太高，把祖师呢贬得太低。现在是什么呢？今以佛名同于佛名，有何异扬？这句话大家看得懂吗？啊，看得懂哈。就是我们念佛都是靠佛的名号，佛的名号跟佛的名号相同，这有什么异和扬呢？这不一样就平等吗？
就像我们比如坐飞机一样，那你说世界冠军很会跑路啊，你这个老太太眼睛又不好，双脚关节炎，拄个拐杖，你说老太太跟世界冠军跑一样快，那你说把老太太拔太高了，把冠军贬太低了。但是现在呢，世界冠军是个很能干，可是毕竟跟这个坐飞机不能比啊，他还是跑不过飞机啊。那我们不是说老太跟这个世界冠军平等，是说飞机跟飞机平等。老太也坐飞机，世界冠军也坐飞机，他们不是一样跑得一样快吗？是不是？所以这个没有哪一个表扬谁，也没说提拔谁，没说贬低谁啊。这个所以这里说我们念佛是佛的名号，同一佛的名号，大家一定要知道这里哦。所以这个平等是一个非常伟大的理想，平等是究竟圆满的境界，平等才让我们的心广阔自由舒坦无障碍。如果不平等啊，那个就是不舒服的啊。无量寿经里边说，声闻菩萨一切光明，悉见应蔽，唯见佛光明耀显赫。这一段文啊，是我经常会引用也非常喜欢的一段文。那我们看声闻就是阿罗汉啊，菩萨不用说了，这个声闻也好，菩萨也好，背后啊都有一个圆光，他们都是有光明的啊，甚至天人身上也有光明，甚至我们凡夫呢也有光，不过我们这个光呢一般看不见啊，那我们的光不是清净的啊，也不是那么柔软明亮。但是呢，声闻也好，菩萨也好，虽然有光明，这一切的光明虽然很大，要跟凡夫来讲那就大光明，但是呢遇到佛的光明怎么样，悉皆应蔽，统统盖住了。就像蜡烛的光，电灯的光，甚至星光月光，那如果太阳不出来啊，这个都能看到哪个哪个亮，哪个哪个光，可太阳一出来怎么样，统统盖住了啊！太阳底下点蜡烛看得着吗？看不着。打手电筒用得着吗？用不着啊。所以这个灯路灯都晚上点的，白天没人点的。所以呢，世间来讲，一切的光明遇到太阳光全部都盖住了。那为什么呢？盖住了不是把你剥削了，是给你增加了，就把所有的光明提高到跟太阳一样的阳光普照，跟太阳的光一样的明亮。所以呢，你原来的光就没有了，是不是给你亏减了？说哎呀，我这么大修行功德到极乐世界跟你搞一样的平等，那我不是亏了吗？不是的，是把你提到佛光的境界。所以声闻菩萨一切光明悉皆应蔽，唯见佛光明耀显赫，只能看见佛的光明闪闪发亮。这句话其实有很多的启发意义，比如说我们念佛众生，我们也会行善积德，我们也会持戒修行，但是呢都不会夸在嘴上，也不会呢记在心中，因为他的眼睛就是看着阿弥陀佛，他时刻以佛光照在自己的心中，他就不会看到自己行善的光啊，他不会把这个拿出来讲，甚至看不到光还是黑的。这就叫做一向专念，就说时刻以佛为标准，时刻念着佛的功德，那么自己修的那一点点有为的善法、有漏善法，怎么好意思拿出来说呢？怎么可能在佛的这种究竟圆满纯善功德当中还能见到自己修行的善法呢？并不是说不去做，而是根本就看不见，也不可能拿出来说。就好像在夏天阳光明媚、万里无云的正中午，你居然还看到了蜡烛的光明，你眼睛那么好啊，你肯定是在黑暗的房间里边。所以一旦你能看到蜡烛的光，甚至星火的光，哎呀，石头一碰砸，星火的光你就看着了，那一定在黑暗的房间里边。所以你修了那么一点点小善法你都看着了，说明你太穷了，穷人啊，没有见过钱呐，一分钱看到了，大
富翁一百亿、一千亿、一万亿，亿亿不可比，怎么能看到这一点点东西啊？你太饿了啊！所以这个就是恶人、穷人。所以这个法藏比丘发愿：我于无量劫不为大施主啊！我若成佛道嘛，就是我于无量劫不为大施主，普济诸贫苦，誓不成等觉。我们这些穷、贫穷的、没有善法功德这样的一些罪障凡夫，实在太可怜了。那么可怜了，被弥陀佛救度，刹那之间，雍容富贵，富有天下，一切的果位都富足了，什么三贤四圣都归你所分派，你都有了，所以不会看到自己那点滴的有漏的善，甚至惭愧都来不及，藏都藏不住了。还把拿出来显摆，说明你没有专修念佛，说明你不懂得佛的誓愿，不了解佛的大慈大悲啊，和这种彻底究竟的救度。在那讲的是人情，这讲的不是佛法，这都是人情啊。真正的佛法是超越的这种境界，所以这些讲出来会吓死你，会吓软你的腿。为什么？因为你我们都落在这个凡夫的分别境界当中，都落在这个有限的娑婆这种苦恼的善恶分别轮回颠倒的世界里面，就觉得这个了不起，这个境界不得了啊，这个不能分开。但是想到佛法来跟你谈这些吗？就像我们人家救人一样啊，经常打这个比喻，你们放生放过生吗？啊，放生买一堆，买一篮子泥鳅，这个泥鳅在泥鳅的世界当中也是有善有恶的啊，好泥鳅，不好的泥鳅。但是你作为人，你去跟他打这个嘴巴官司吗？你看那泥鳅在里面吐沫子，都在打官司。我是善泥鳅，怎么你那个恶泥鳅也把你放掉了？我这个善泥鳅啊，应该放我不放你。但是你说你大慈大悲的人去放生，你还会在里面挑挑拣拣，哎，这条泥鳅长得不错，啊，这个是善泥鳅，放你，那个不放。但是泥鳅在打架，那怎么办呢？啊，放生的去，好，都放。都放嘛，那不行，都放那好，搞个品位吧，啊，你这个善泥鳅放了你以后上品泥巴地，啊，你这个恶泥鳅放了以后你就搞一个下品泥巴地，好，这样啊，好平等了，这样子大差不多就搞平了，不然的话他打架呀，这搞不平啊。但究竟说起来，人去放生会跟泥鳅一般的见解吗？阿弥陀佛跑娑婆世界来，那跟你我们这个泥鳅众生一般的见解啊，这是不可想象的嘛，这不可想象。所以这是你的事情啊，这是人天，这是你的事，不关阿弥陀佛的事。但是没有办法呀，你为人天众生讲法呀，所以难说之法呀，啊，那你只好有时候要顺他们的境界。古德云：莫亚一称超十地，当知六字扩三乘。一称阿弥陀佛都超越了十地境界，六字当中什么声闻缘觉菩萨统统在当中了，统统都有了。所以说凡夫一称跟三昧祖师平等往生报土，这个并没有什么说不通的，都超十地了嘛，那毫无没有关系的啊，毫无疑问的。这两句话非常好。看下面十一问，又有问题了，问题是层出不穷的啊，扫荡一个又来一个。哎呀，那既然这样的话，我就可以懈怠了，意思大概这样的，既然如此，那只要懒散成名就可以咯，对吧？那我们没必要精进了吗？你得三昧定境，跟我这个妄想杂乱念佛都一样平等往生，那我只要散乱成名，又何必提倡精进念佛念念不舍呢？这也是个问题啊。答：念念不舍为念佛人本分之意乐，精勤持名可随人根基为劝，还是要劝。但这个念念不舍怎么理解？这是我们念佛人呐，他本分的一种需求，他内心啊，他有这种就是目标，就是这种心愿
和它这种趋向。因为我们既然念佛，我们求生西方极乐世界，以这个作为我们人生的根本目标、根本的目的和根本意义，那么心心念念之间呢，总是往这个而去。不过由于我们是凡夫，还有世俗的生活种种烦恼的习气，所以他未必能做到说白天晚上啊都不休息啊，都念念从来不忘记，不会这样。但不过呢，他总之我们念佛人内心里边的一个主观愿望，总希望说呢，哎，我能够时时念到佛，对不对？没谁说我可念可不念，我忘记算了，那个就根本就不叫念佛人。你既然愿生西方极乐世界，既然归命阿弥陀佛，投靠阿弥陀，是我们希望心心念念都思维阿弥陀，想达到这个目标，而为达不到这个目标苦恼，并没有说我不想达到这个目标。那你为什么觉得苦恼？因为你想有这个目标，就像有没有人想挣钱，心心念念都想挣钱，可是呢挣不到大钱，正为这个而苦恼呢，哪有说给大钱不要的啊？对不对？就我们都希望念念不舍，但是呢由于是凡夫还做不到而感到苦恼，所以他内心里边总之是希望这样子，这是意乐，从他的主观愿望本来这样。那我们也可以随着人家的随着这个行人的根基来劝。什么叫随根基来劝呢？就是这个精勤持名，它上不封顶下不封底的，达到什么程度叫做精进呢？上面没有顶啊，你再怎样的精进，你一天念十万声佛也不算多，下不封底。有人说，有人报告我说，我初学念佛，我每天只念五声。还有跟我讲念五声的，一般的说念十声，还最起码一个总，还是一个整数，对不对？他给我报告念五声，我一听了之后，他说行吗？我说行，啊，他真的一天能念五声啊，还真的还不错呢。那慢慢念下去就会有进步啊，所以下不封底。那如果有人说再申请说师父，我每天念一声行不行？那也行，那怎么不行？因为他以前是不念佛的，他现在居然每天念五声，而且当作一种功课，他就比以前精进太多了，对不对？那你说不行啊？不行，那我不念，对不对？那不行，不行，那不念了。所以有人要叫我定，我就很麻烦。我前几天我送两个计数器给两位莲友，他说师父，你帮我定个数字，你定多少，我完成多少。的任务交给我了，我就那麻烦了。我说我他既然这样说我，那我定多一点的话，他完成多那更好啊。但是我又发现，万一我定多他完不成，他干脆他就把扔掉了，那怎么办呢？后来我就定了两个数字，我说一个是五千，一个一万。一天练五千叫及格，如果达到一万那叫优秀。这两个数字都可以。这样的话呢，你觉得他可上可下，如果达到的人达到一万往上走，那当然我的本意是让他念多一点，你又怕他退堕，搞个五千押宝，对吧？这样呢他也不至于说违背了这个跟我师父之间的约定，他也感到很安心。不然他很苦恼啊，你给他定个一万，他看我今天念八千没达到，明天念七千，后天变五这个六千，到最后他就不来了，他见我就不见了。因为一见面就问他，你一万完成了吗？他不好意思，这样他就内心里边就退了，给他搞个五千。那如果他当时嘴巴要咧一下，我一看不对劲，可能有点高，我就立即要后退三千也行。我一看他那个还觉得可以，我就没有讲三千了。这个，所以你要知道这是没办法的事情啊。这个随他的根基来劝，随人根基为劝念佛。那我们去劝人家也要这样子。你看往生之前未脱罪累，精勤念佛能灭罪障，少烦恼走时自在，何乐不为？这是就多念佛的好处和利益。你只要还没到净土之前啊，你都会被在这个世界的啊业障罪苦所拖累，
你少一顿不吃就感到饿，啊，少一件衣服你又感到冷，生老病死总是免不了的，人事不和有时候也是，啊，吵吵闹闹也是难免的，啊，一根刺儿扎到你的脚板底儿，你就会痛得哎呦乱叫，这有种种的苦恼。那如果你能够精进念佛呢，就会得十方诸佛的护念，啊，内心得平安，能够灭罪障，这个内心的平安是最大的福报。所以讲平安是福。说你念佛得什么好处？如果你得了平，得了安，哇，那真是太恭喜你了。一个人即使富有天下，内心不平不安，他如同呢如坐针毡，是不是？晚上睡觉都睡不着，内心不平安，苦恼，有那么多钱有什么用？那么多钱都是为你讨债的，那么多钱都开口讲话了，某某大富翁，你要来照顾我，你不照顾我能行吗？不照顾我我就走了，我离开你了。这大富翁一听离开他了，不行，赶紧来照顾他。所以这个钱像孩子一样啊，他在那里讲话，哎，你要来看我，你要照顾我，不照顾我我走了。哎，他走了你就不是大富翁了，啊，你不照顾他，然后走掉了10亿，再不照顾走了100亿，你看。完了，你不是大富翁了，他拖你下水了，这赶紧要巴结他。大富翁，大富翁看钱看得很重的，你这是他命根子嘛，啊，不看重他就当不成了。多念佛啊，能够灭罪障，少烦恼啊，这个大家可以试啊。我们总之多念佛，啊，多闻法。多念佛，心地呢会越来越调柔，业障就会越来越少。因为你念佛了嘛，你跟佛一个鼻孔出气，啊，跟佛一样的，慈善柔软，你业障自然就消除了。为什么会有业障？一个是我们过去的罪业所感，一个是我们现在的心性坚硬、坚固、不柔顺。你抗拒，啊，你不调伏，虽然过去的罪业已经造了，我们没有办法，但如果现在我们心地柔顺、调伏的话，那业障也就是，也就很快就消除了。那么这些呢，在念佛当中，啊，就可以达到这样的效果。走时自在，那更是需要的啦。如果一个人虽然说，往生与否全凭信愿之有无，你信愿坚定，你肯定可以往生的。但如果你念佛不是那么回事，每天啊烦恼还是很多，妄想很重，世间的事情啊盘算太多，那走的时候就不会那么太自在。如果希望走的时候很自在啊，那就现在世间的事情就要能够看得开一些，就能够呢放得舒坦一些啊，有也可，没有也可，那就是很随顺。然后多念佛，以念佛为我们的啊根本行持。这里面当然说起用功起来，或者说细微的地方是比较维系的啊，这里我就不多讲了。总之多念佛啊，就有种种的好处，并不是说就是初级的人。他不太能感受到念佛这么多的好处，他就感觉到念到我心里念多了，我心里憋，那我要歇一会儿，因为他心啊很嘈杂，很动荡，而念佛本身呢是静的，就这样他一下适应不了，适应不了怎么办？慢慢适应，好，你可以歇一会儿，没关系，好，转过来再来念，慢慢就适应了。所以念佛觉得很喜欢，觉得是一种爱好。啊，这样你就不会觉得是个累赘。我们看第12问。问。好，这里说呢，还是应当可以随机劝精进念佛的。啊，他又有一个问题，这是摄化方便的问题。到这个地方呢，他前面所有对念佛往生无品位这个疑情已经全部扫荡了。不过呢，从摄化他人来讲，他又问了一个问，这个问得很好。问：以佛愿力啊，不，这个还没有啊，第12问还没有。他说啊，以佛愿力为决定往生之具啊，那我信靠佛的愿力，
我把这个根本依靠抓住，然后呢，我精勤念佛，为提高品位之资。我念佛勇猛一点，还是没有把品位放下，这样把我品位提高一点，作为一个资本，一个依靠，这样不好吗？这样可以吗？也有不少人这样说的，说你靠佛愿力一定往生了。在这个大前提情况下呢，你多念佛提高品位，也有人这么劝，也有人这么信。那么下面回答这样，这个回答都有点破哈，这个破呢是要显真实的。其实这样也有人这么劝，在有某种情况下我也会这么说的啊，某种情况下，就是说你发现我是破不了他的，他已经形成了固定的见解，讲多了不行，他就这样的根基，那就该说好，那你就是多念佛求品位吧，这是某种情况。那这里呢是显真实意的。答：精勤念佛于事可然，资深品位于理未彻。就从事理两方面来说，那么精进念佛啊，从事相来讲应该这样，可以的，而且应该的。但是你说呢，用精进念佛的资深品位，这个道理上你还是没有透达的啊，还是没有彻悟啊，还是有一点东西梗在那个地方，还要把它扫荡掉。念佛本为超越品位之法，直入暴土，它本来是超越品位的，直入暴土的。现在呢，你既修念佛，何气无品位之直入暴土，反而求有品位之含花胎生？这什么意思呢？你直入暴土的话，没有品位，直接的莲花化生的。那么有品位，就是在莲花里边，花开时间的早晚而显现品位的差别，这叫胎生。你有品位就在莲花里边，不过你时间莲花开的时间越快，就代表你品位越高；开的时间越慢，就代表你品位越低。乃至下下品说十二大劫莲花才开，那你念佛的人直接往上爆土不好吗？何必跑到莲花胎里边去打一转呢？这不是变低了吗？是给你这么好的利益，就好像我们刚才讲的阳光普照，如果阳光之下这个光明还有品位吗？没有品位的。但是如果说蜡烛的光、电灯泡的光，电灯泡里面有50瓦的跟100瓦的跟1000瓦的，那么这些就有品位了。可是在阳光之下没有品位的。那么你大阳光不好吗？干嘛一定要有那个啊手电筒的光啊，什么蜡烛的光啊，什么30瓦、几十瓦，干嘛要这样呢？那就通通到啊阳光不就好了吗？所以打一个比喻，如黄金虽贵，不敌摩尼宝，值无价摩尼宝珠换取上品之黄金，以为大德，实为大损。这个希望要有品位的，他就是说我得上品。但是呢，上品就好像黄金一样，黄金虽然尊贵，可是跟摩尼宝珠还是不能相比的。摩尼宝就是小小的一颗珠子，要什么出什么，黄金啊、钻石啊，一切都含在摩尼宝珠里面。那么植入暴土，这也是名号，就是摩尼宝珠，一切的品位功德一切都在这当中。所以你拿来求上品往生，用一个无价摩尼宝珠换取上品往生，你还以为得到了，其实是损失了，大家明白吗？所以明白这个道理的人就不会再去追求品位了，把品位当什么？视品位犹如毒素，把品位当作毒，不当作好东西。上品上升都弃如敝屣，上品上升到破鞋子一样都看不中啊！你们怎么说这个大话？因为是直入无漏暴土，超越品位阶级。看十三问，最后一问。问，这个问呢，就是化他方便。浅识之人，或闻有品位，则精进以求上进；闻无品位，则散漫不加策力。为防执理费事，积品位劝进念佛，这样可以吗？答：备品之设，本为此类。这个问答很好。说浅识之人呢，
他的智慧比较浅短，思维不够圆融，那也比较执着不通达。他如果听说有品位呢，哎，他就愿意呢精进，愿意求高，愿意多念佛。他如果听到没品位呢，他反而散漫不加策力，甚至呢可能悠悠乎乎的，最后跟他佛都不念了，这样就会失去往生。这叫为了防止执理废事，这一帮人啊，他这种见解，哎呀，完了也没有那个，就往生讲一个理性，一个观念概念，但是呢在事修方面他懈怠，防止这种事项的出现，偏执。那怎么办呢？就用品位来劝进，说啊，你多念佛上品往生，如果你少念佛的话，这个下品，这样他就都努力啊。还有一种说法，就说啊，极乐世界你念佛的人就有一朵莲花，如果你精进念佛，这个莲花呢就越开越旺，越来越鲜艳，越来越滋润啊，越来越光越大。如果你不念佛了，念佛小了，这花就开始枯萎了。我们各位，你听到这样的说法，你会怎么样？哎呦，那不行，那我那个花我不能让它枯掉，对不对？我赶紧多念几句阿弥陀阿弥陀阿弥陀，很快哦，这个花哦，你念啊，心花怒放，就开始放光了。所以希望你的极乐世界那朵莲花不枯萎，放的长得大，长得饱满滋润，你就在这多念佛。在想，哎呀，好啊，这个我有好处，这个也是方便说啊。极乐世界是无衰无变，但是这个方便说很有道理，我听到这样的话也感到很欢喜，也愿意多念佛，即使懂得无衰无变也愿意多念，这个就是叫做善巧方便，对不对？那谁希望自己的莲花枯掉了，对不对啊？所以这样用品位劝进念佛人，这样可以吗？可以。要回答说，备品之设本为此类，所以讲备、讲三备、讲九品，本来就是为了那些执着品位的人，会容易知理废事的人，理解不圆融的人，可能散漫不策力、退堕念佛的人，为他这样的人而说的。那你这样说呢，刚好呢就很多祖师大德也这样劝，甚至佛也是这样来劝我们众生的。那这样说起来，备品就有它存在的价值和意义。好，有关于往生极乐世界备品之事啊，我们也确实设了13个问答啊，有总说。当然极乐的净土的境界是超越我们思维的，如果对这些抱有不同的理解，你认为一定有备品，我也没办法跟你说一定没有。我们都可以呢，这极佛法就这么好，可以各存，就说你也对你也对，他怎么你说有品位也对，没有品位也对，完全相反的两个都可以对，为什么？这就是随众生根基不一样，佛意一应演说法，众生随类各得解。那么你的根基，你的理解就这样，他只能理解到品位这个程度，他认为这样才能安心，好，那就这样就可以了。至于说别人他理解无品，不要打仗，打仗也打不清楚的，到极乐世界阿弥陀都点头，那么真到那里怎么样，那再看。不过我们在弘法的时候呢，我们总是一句经教和祖师的啊，这个解释啊，尽量把它说得明白一些。好，我们这堂课到这里，谢谢。南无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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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